哦，要出发去宜兰喽 ，Go！ 已经到宜兰喽。那第一站呢，就是去吃很有名的柯氏葱油饼。那现在柯氏葱油饼对面都有一个停车场，一个国小停车场。好，那我们就去看看柯氏葱油饼吧。我买到柯氏葱油饼了，有够夸张！平常日的下午还这么多人，今天是平常日的下午哎，太扯了，太扯了！找个地方来试试看柯氏葱油饼，它有一个是有甜辣酱，一个是没有甜辣酱。真的是蛮普通的，这没有特别好吃啊。如果它不是柯氏，你还会回购吗？不会，可是它很便宜啦，一个才40而已。然后没加蛋的话是30多，就是没有到排队排这么多的那个。没有，只是排队排那么多，是不需要排队。好像不需要排队。好吧，过誉了。好，去下一站。那贵宾如果想要到馆内使用设施，这边楼梯走上去，左转大概3到5分钟就到了。如果想要开车上去停地下停车场都是可以的。好，那像刚刚那个厨艺教室也是从那里吗？对，我们厨艺教室的话是在馆内的旁边户外营地之内。那园区的话，早上8点半到5点有开放租借脚踏车跟公园高尔夫球场的部分。那如果下雨的话，脚踏车就没有做租借了。想要明天天气好，想要借脚踏车借90球杆的话，可以到我们柜台那边登记番号，都可以免费做租借。那晚上8点半到9点会有一个萤火画夹子的活动，我们会生萤火，提供一些棉花糖啊、花果茶之类的。那我们活动的地点的话，会在这个大帐篷下面这一边。那我们贵宾用完餐过后，也可以过来体验一下烤棉花糖的活动哦。那晚上8点50分到9点半，本馆那边1楼大厅门口进去那边也会有夜间的剧场表演。那贵宾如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欣赏表演。那个房卡夹里面会有一张红色的那个摸彩券，那个是夜间剧场表演结束过后会有一个摸彩的活动。如果想要去试试手气的话，都可以上去馆内那边去欣赏表演哦。那我们这边是住6号车这边。谢谢你。行，然后我待会帮您拿下来，帮您介绍一下房子。好，谢谢。那早上跟晚上在这个户外用餐区做用餐，管家都会送过来。OK。这一边。好，现在我们终于来到了礁溪老爷的露营车。那现在就先来看一下房间内部的样子是怎样。好，先看一下。第一个门总共有2个门，然后这边是有点，真是有一点皮革质感哦，感觉还蛮有质感的。好，一开始就先来看看。房间是厕所是香的，而且厕所真的是有点香哎，而且它奇怪，住4个人哎。对啊，它这里是其实4人房型，对不对？然后它为什么要用一个整面都是整面都是镜子？看起来比较大吧。它现在就是厕所跟淋浴是分开的。
然后这个铁锅就很有露营的感觉。对，就很有露营的感觉。然后他说这个是 RO 水，可以直接喝，我觉得这个很好。那我们家 RO 水还是会煮的，对啊。然后第二个门，第二个门就是淋浴的空间了。这个是黑玻璃的，可是黑玻璃不是皮革，是，还蛮不错的。就是单纯的淋浴空间。然后，这个单纯淋浴空间，所以不知道会不会很潮湿而且这个相对就小很多，为什么淋浴空间反而比较小？还好啊，就是洗澡。然后他说，因为是锅炉烧的水，所以可能会热水会出的比较慢。还有就是2个人分开洗，一个人洗完之后，可能另外一个过久一点再洗。如果4个人的话，就是要排队洗。OK， 来介绍一下，这边是有一个上下铺。还好，只有我们只有2个人呢，不然就要有人猜拳，谁要睡上铺，谁要睡下铺。对啊，我觉得上铺感觉很舒服好，4堂人。放不上去。对啊。可以。稍微调亮一点。可以的。这样，这个躺起来的感觉。好久没睡上铺了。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柜子，可以放小东西。对，但是没有插头。有这里有插头。听起来是还蛮贴心的。在这里会有一个插头，所以睡这边就可以直接使用插座。那睡下面呢？下铺的话，我刚才有看到，这边就是那个插座就是在这边。我觉得我最喜欢是它旁边那个皮革质感。这个皮革。让露营车感觉比较高级。然后这个窗户打开，其实我觉得很有露营的感觉，虽然是我们是废的露营，对，就是这种打开的感觉。还有一个防蚊的，不错，蛮贴心的。那再来就是这边就是，OK， 这是一个大床，我看到了，所以这边就有充电的地方了。我觉得还不错。这里也有一个插座，各处都有充电做的还蛮满的。然后我觉得还不错，就是睡觉它这里其实3面都有窗户，如果真的要体验的话，2面。那这个不是吗？这应该是没有。然后这是木板然后上面也是可以放一些小东西。如果这里是一个电视，应该就完美。对，这样就真的很不露营嘞。这边灯感觉可以开。哇！你发现了一个很美可以开灯的部分，这样感觉比较美。冷气它是一直开着，然后因为下雨比较潮湿它其实还是有附这个除湿机。然后来看一下冰箱里面会有什么，他说东西都是免费使用的你可以先用了吧？我不喝了。里面有饮料 ，OK。哇，其实还有给泡面，真的是把我当露营是不是？电视在这里其实我电视就在这里其实是有电视的，可以听到外面的声音，但是现在只剩那个工程的声音。对，现在工地还是比较少，吵一点。好啦，那这就是我们露营车室内的样子 ，room tour。那接下来就是待会有一些活动要参加，持续来享受我们的假期吧。Go。好，现在看到的是我们这露营车的帐篷。这部分呢，就是我们晚餐还有早餐都会在这边吃。那有一个烤肉的部分，应该是会在不知道，晚上再来看看吧。好，然后这是露营车的部分，大概是这个大小。有点可惜，有点下雨，不然的话，躺在这里应该是还不错的。好，那待会我们再去其他的地方走走看看咯。这个园区其实还蛮大的。这个是厨艺教室。待会要做绿豆糕。
那待会呢，就是帮我各加1瓶匙进来到你的内馅里面。如果不吃抹茶不要加的话，奶粉还是1瓶匙，对，就不加多。那待会粉进来之后呢，用摇晃的方式让它周围都上色均匀之后，再帮我揉均匀 ，OK 吗？然后它可以开始了。 加摇，然后把它捏均匀。我们在做绿豆椪。好香哦！为什么你的颜色这么那个？那么揉很久。靠，我这么废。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ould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I got all this potential that's deep inside of me, but they hate when you're successful cause they try to be. They sit there being judgmental because you're trying things, and they just want you to settle and do the right thing. So get a good job, don't slack off. Wake up every morning, make a good impression on your boss. Don't do anything that I wouldn't do, and when you're making money, make sure you don't spend it too soon. Fuck that, I'll do what I wanna do. 到礁溪老爷酒店参观，长豪华的大厅。Could be special if I get rid of the devils. They think that I am a rebel. I think they want me to settle. There's nobody on my level. They think that work is too stressful. I think that work is essential. The grind is all in your head. 还有一个蓝骨头，觉得还不错。 And if you ain't, get the fuck out of my way then. Got one life, I won't regret it. I will fight until I get it. I'll look back one day from heaven and say, damn, I learned some lessons. And say, damn, I have no questions. I had fun in every second, and the journey was a blessing, yeah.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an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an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用电脑的。这个。很扯。哇，真是沙哎，好扯。小孩会玩风，真的很好玩。对，我们只是比较废而已。那这是烤饼，对。好，谢谢。那我们烤饼是2个人为一份，那我们这边有叉子跟刀子，可以直接做分割这样子。先放下去。这个呢？还是这个先？就是如果要分开烤也可以这样子。那我们通常都用中小火去烤就好了，对，比较不会烤焦。对。那青椒的部分我们也会就是绿色的，比较绿一点的地方会先
往那边烤。那有没有火哪边比较大，还是都一样？我觉得中间还是会比较强一点的，对不对？那但是它毕竟是铸铁盘，其实每个地方都会蛮均匀的。对，蛮均匀的。那我这边帮你先上烤鸡。好，开机了吗？对。那可能要小心蒸汽哦。让我打空。对。哇，好像。哇，太夸张了吧！这个要切吧，这个有点专业。这是我们的晚餐，刚把鸡剥好了。好吃的鸡，还有海鲜一点点，跟那个香肠，还有牛排、烤饼，然后我觉得这个很好吃哎。这个沙拉。对，鲑鱼沙拉。因为这个分量，我们2个人吃应该是很饱。应该可以吃完，但是会非常饱。那这个面包的话，可能就是今天的宵夜喽。的宵夜喽。我觉得这真的应该是3到4人的分量，3个人可能刚刚好，4个人可能要再加点。因为我们的露营车其实也是4个人的床位，只是我们订的时候一直以为我们订的就是双人的。听着这个不是山中那个露营的那种滴滴答答的雨声，然后再加上外面秀的那个风景，它都有一点点那个隐蔽的效果，就造景加隐私啊，微微的隐私。只是其实我们跟那一面的就会很近，几乎就是同一个家庭。对啊，可是看那个露营车是暗的，所以应该是没有人。好了，今天晚餐就开吃喽。不行，不能，你不要用这种叫声。你也来串了，你也来串。我来。很好玩，等一下让我再一次。快要。太大了！太强了！吃饱饭这样子慢慢走，其实也是还蛮爽的。好啦，那今天的行程应该就差不多是这样子了。明天还有一天是本馆的行程，那就明天再看咯。好啦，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早餐吧。其实起来的时候，工作人员已经在我们的小木桌上放上这些食材了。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内容吧。可以看到，做的蛮用心的。会感觉很有质感。那我来开箱。这是它的第一层。它有附一些备品，像是湿纸巾啊，然后我们会用到酱料，一整罐的这个坚果类，其实是有点多啊。好，再来看一下第2层，这个木头是可以打开的，哇！第2层就是它的可颂面包，然后这应该是沙拉吧，2盒还不一样，然后一个是，哇，这是热的，那这早餐也太多了吧？这个我猜里面会是汤啊，汤还是什么的，然后呢，哇，还有沙拉，
这个水果这个量真的太多，我觉得这都是4人份的。OK， 然后它还有附一大瓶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饮料，我猜是奶茶之类的吧。然后呢，餐具就在这边，然后像昨天一样，它会有这边会有盘子跟刀叉。OK。在户外吃的问题就是苍蝇真的有点多啊，还有一些蚊虫。今天也是，昨天下雨反而就还好，那今天没下雨了，苍蝇啊蚊虫就开始出来了。哇，我觉得它这个营地啊，整治的蛮漂亮的，大草皮啊，然后用一些生态，那还有很多猫跟鸟，像池塘边还有一些青蛙啊还是什么的。好，那我们来走走看看，这里好像是可以借高尔夫球的地方。玩沙的地方，我也想看玩沙的地方。然后看起来像足球场的东西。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ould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I got all this potential that's deep inside of me, but they hate when you're successful cause they try to be. They sit there being judgmental because you're trying things, and they just want you to settle and do the right thing. So get a good job, don't slack off. Wake up every morning, make a good impression on your boss. Don't do anything that I wouldn't do, and when you're making money, make sure you don't spend it too soon. Fuck that, I'll do what I wanna do. I got a different path from everyone, and that includes you. Who are you to tell me how to live life in these times? 那个文物区就是山影。 So I'ma figure out what else we succeed, and then invest all of my time into that and proceed. I need whatever the hell can make me happy, and I don't think you have a clue what could that be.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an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这只黑猫趁我不在的时候把一盒拿走了，太猖狂了吧你！清水地热谷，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礼拜五人还这么多啊！要拿竹篓去泡。我们里面有什么呢？这个是有蛋、小白笋，还有玉米笋，你觉得怎么样？因为我好奇啊，这个要怎么知道它熟了？它好像有写什么东西几分钟，但是这个困难的点就是它会一直浮出来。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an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清水地热，太辛茭白笋苦了，太累了。我们的那个篮子有点难用。这个是玉米笋、茭白笋，这是茭白笋。那是这样吃的吗？就是这样把那个外面的皮稍微剥一下，里面就会很嫩，好吃哦。好，试试看。怎么样？如何？好吃，因为皮脆脆的。皮是太韧。皮太韧 ，OK。可是我们也是煮的比较久了。好，清水地热开吃喽。我们到满山望海，可以看到旁边真的是可以看得到海，而且可怕的是那里还好多人在冲浪啊！在下雨耶，太危险了吧？还是其实还好？今天不是礼拜五吗？人超多哎！要进去看看吗？好，现在我们入住的是第2天的景观温泉套房。那我现在看一下房间的设施，这里呢是我们的玄关，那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落尘区，那这里可以放一些拖鞋。厕所这边，厕所蛮特别的，它这个不是衣柜，厕所是藏在这个里面。然后呢，厕所跟是独立的，然后还有免治马桶，还有一个自己的洗手台，我觉得蛮干净的。好，那再来就是来看看这个温泉的浴缸。它面的是南洋平原啊，然后这个打开来看起来，这个浴缸其实感觉是有一点小，然后外面看的就是昨天的露营区，然后这个是可以看到整个南洋平原，然后这些看起来。沐浴乳、护发乳、洗发精，这些看起来是蛮高级的啦。然后还有送一个这个舀水的东西。好啦，再来就是卧室的部分。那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就是一般的2大床，双人床。哇，然后这边有一个很大的窗户。它是假花，这个是真的吗？是真的吗？是真的啦。好，看一下窗外的景观，这是昨天的露营区，然后这里看到窗景就比较大一点，一整片大片的落地窗。可是今天天气不好，有点飘雨，所以雾雾的，但还 OK 啦。然后那边就是昨晚一直都在施工的地方，所以还是有点吵。然后看一下它的备品，冰箱在这边，里面的东西都可以免费取用。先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哇，可乐、宝矿力水的这个比较多哎，比昨天的露营区还要多。那这边的话，就是一般的水、热水壶、垃圾桶在这边。那衣柜呢？衣柜它藏在这个柱子里面，我觉得这个做法还不错。看柱子，但是其实是衣柜。它下面有浴衣。哦，这个浴衣他说可以穿了在本馆移动，但是不能带回家。拖鞋也是。拖鞋也是。但是不能带走。我们看一下这边，如果会冷的话，它有多准备一条棉被。然后这里有一个纸袋，不知道可不可以带走。
然后保险箱啊，全身镜在这里。这个床我们需要一个视躺人来看一下这个床到底好不好睡。哇，太硬了，有点硬啊。它没有反弹，所以没有那种回弹的感觉，就直接躺到底。是偏硬的那种床。没有弹性，适合年纪稍大一点的。哦，对，这里的风格感觉都很慢活，所以有可能他们床的设计也是比较适合中年的。我发现一件事情，这个是有阶梯的，那它这里很贴心，其实还做了一个扶手。真的耶！两边都有。两边都有，然后那个第2天入住的景观套房。噔噔。好啦，那欣赏南洋平原也不错啊。也不错啦，原本以为会是山景。有山呢。从这个角度看，其实我知道了，他坐在这边坐在这边，其实角度是好的，看出去是好的。那边是平原，那边是山。还不错哦。接下来就是等一下放松一下，待会要去吃晚餐了。我们这次吃的是套餐式，待会再来看看是怎样的套餐吧。最后一天才出太阳。不客气，慢慢走，慢慢走，才不会跌倒。围着个借泳圈，阿公借泳圈。哎呦，慢慢的，不会跌倒。OK。太阳能这么大。可以吗 ？No no， 有小孩感觉很好。还差2个，还差2个。要退房了，结果今天才给我一个好天气，这是白天的样子，一望无际。
个礁溪老爷3天2夜的行程结束了，要回家了。这3天2夜的住宿的感觉啦，我觉得第一天住露营车其实是个还不错的体验，但是体验一次其实也就够了。露营车嘛，因为那个空间其实算是4人房啦，那个我觉得空间也偏小。如果住4个人的话，真的住满4个人，其实应该是会很挤。然后，露营车的问题就是说，它也算是比较接近自然嘛，所以它蚊虫啊、苍蝇其实还是比较多的。然后，而且如果你食物放在桌上，你一个不注意的话，就会有野猫把它叼走。对，我们有一盒餐盒，整盒被野猫端走了。那但是就适合懒人吧，就是感觉懒人体验还不错啦。那个有人帮忙烤肉，然后弄了一只鸡。对哦，早餐他也会自己送过来，其实也还蛮不错。那第2天其实就是礁溪老爷的温泉旅馆，其实是品质就是还蛮好的，饭店设施。对，很日系，就整个房间都是很日系的建筑，然后饭店设施也很棒，其实没什么值得挑剔的。然后，而且这个房间我们有加1000块，它升级成景观套房，其实看出去就是整个南洋平原跟昨天的露营区，亲子友善，对不对？哦，对，而且还蛮亲子友善的，各种带那个，很适合带小朋友来玩。然后如果要玩水的话，就还可以自己带泳衣。适合这个放松的行程。好啦，那收行李回家，收行李要回家了，结束了，拜拜。